各位朋友，大家好啊！今天要跟大家讲一下，因为我在那个 Facebook 上面看到有人问说这个我们停车了之后下车用 controller 按关门那个 horn 会有声音，这个我就不知道，因为这个波段我用这个 CPU 呢，它的 default setting 呢是本来就没有声音的，但是它是可以开关的，方法就是很简单，你要先去你的 home page， 就你来了 home page， 你按 setting， 然后你去你的车这边，然后你按这个 driver advanced system， 然后来 door lock setting，sorry 对不起啊，来这个 door lock setting， 开这个 audible door lock notification。所以如果你打开这个了之后，你下车你按那个 remote control， 它 lock 门的时候它就会有那个 horn 的声音，就会 horn 邦邦这样。那现在我们试试看，我关门，它就有嘣一声。开门，开门是没有声音的，关门才有，它就嘣一声。OK， 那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就是这个而已，谢谢大家。